咱家自己试来的，这个说一下咱这个蒜头味，这2块5，这个先吃完之后横上。小小江门词，欢迎大家进入直播间。可以配送吗？暂时配送不了，亲。暂时配送不了呀。这些体型都啥样式？现在没有毛不这样子，这样子或者上或者得是。一点毛没有，这一点毛没有。哦，奶酪麻糍。一点毛没有啊！好使的来吧哈，够溜了吧？快上我最低价了，谢谢。最低价。你看你花这2块5，你看这。喜欢3块钱，喜欢3块。你买的这么好吃的。这个石头啥样？这个现在硬点，然后可能就是都3块钱就。
麻糍。是个啥口味的呀？吃个啥味的？有草莓的。啊，你不吃啊？上次买了，你一个也没吃，你一口也没尝啊。你跟姐姐吃一个。有草莓的吗？草莓的是吧？好。水果还加什么呀？还加啥？除了草莓，再选一种水果吧。我加个芒果吧。芒果。加芒果吧。草莓、芒果。13吗？是的。外面要裹奥利奥还是薄脆？奥利奥，好嘞。前阵子扒拉家之前给它洗了，要不它扒拉好洗。这个奶酪好东西，钙含量、蛋白质含量都比纯牛奶。有点发烧，那少吃点，你俩一人一半，你仨吃这个，有点发烧，所以没去上学是吧？脸有点发红呢还。好，慢走哈。奶酪麻糍，奶酪麻糍。走学校门口摆吗？哪个学校呀？二中吗？你是说？我现在在那个天府集这里，二中后、二中南面，天天渔港，然后往西，天天渔港往西下来这个坡下面这里。这么大。我在威海文登天福集，天福集在书香院的后面。没有空气。最后一个啥？真没有空气。奶酪麻糍，水果奶酪麻糍。
糍，水果奶酪麻糍。在哪里？在天府集。今天咱们在天府集，在天府集北入口外面往东大概30米路北。奶酪麻糍。奶酪麻糍，水果奶酪麻糍。奶酪麻糍，水果奶酪麻糍。杨枝甘露的，好嘞。水果除了芒果再选一种吧。好嘞。芒果、蓝莓。哪一个？这样一个草莓啊，那个茉莉青提哈，好。来一个。多少钱一个妹？这种2种水果的是13，2种水果加奶酪的是13的，还有芋泥雪糯米的是8块的。开心果，这是抹茶。一个果薄脆吗？好。是的。茉莉青提的加什么水果？蜜瓜、蜜瓜，再选一种吧。还加芒果了。好嘞。还想说又热了。我的家买了10个，10个多3天我昨天走了，谢大爷。那个2个，我都要去买大胡子啥的。我不能，我来切块了。这个也果薄脆吗？好的。地址在哪？现在在天府集，在威海文登天府集。这个
装一起是不行？好嘞，我给你装一起啊。天府集北边的这个入口，外面往东大概20多米的地方。好嘞，慢走哈。麻糍，看看吃个啥口味的？我要一个抹茶芒果的吧。抹茶芒果，好嘞。然后不要这个巧克力珠。好的，再加个什么水果？我就要这一个。好。这个外面果粉要啥？奥利奥，好嘞。多少钱一个？水果奶酪的是双拼水果加奶酪13，芋泥雪糯米的有8块、10块、12的。我要个15的吧。好嘞。芋泥奶酪。啊，15的今天那个啥，那个布蕾没拿，布蕾忘拿了。你要不要个13的双拼奶酪、双拼水果的吧？那个比芋泥雪糯米系列的更好吃。水果奶酪的你选个口味吧，有杨枝甘露、蓝莓桑葚。杨枝甘露的。好，这个盒有钱，你自己找吧，好吧？多少吃的？马上。你看里面有，应该能找得开哈。15。杨枝甘露的水果要芒果和什么呀？可以再选一种。我要芒果干呢。那没有。好嘞。90。好。在这儿哈。好嘞，慢走啊。好写是不是啊？肯定好吃，肯定好吃。要俩是吧？这集上人少，我妈妈平时在那个缤纷上街西门那儿，周末都得排队。缤纷上街西门太远了。太远了。给我什么呀？我什么？随便挪吧。什么时候吃？一会儿就起。一会儿就吃，给你裹。裹个这个好吃。随便挪就行了。我着急回去，小孩子家水。好。再来一个。再来一个。再来个那芋泥的，再来个芋泥奶酪的吧。行，芋泥雪糯米奶酪哈。哎呀，我给你打包起来哈。那有袋子，你自己拿个袋吧。好。芋泥雪糯米奶酪得选个口味儿，要不要草莓、茉莉、青提、蓝莓？青提的吧。青提的哈。那是25。对。一般不一定往手来呀。对，这个集我以后就不太想来了，人真少，年轻人少，主要是。这样的。来，下关干了。想试试。滨纷上街西门啊。那边有个蜜雪冰城。蜜雪冰城。缤纷上街西门不是有个蜜雪冰，就是步行街中间那个蜜雪冰城，我就在它门口。每天都在那儿，周末的话全天都在那儿。得感觉干老年人多啊。对。骑个动物。咱这个适合年轻人。晚上起行不是？也行。对，这个给你裹个奥利奥吧，奥利奥也好吃。晚上吃最好放保鲜，这2天天有点热。其实放1两束也行。装一起。好，给你们。好嘞。好，慢走哈谁打我电话？你去干活了没？
我那个地方不对，那个人说10块钱2块，我来忙，来记上。么个草莓呀？我跟你说，其实10块钱2块，我做惯了吧，也高，我去买。哎，没开门，那个你给我把那个卷帘门，就是没锁门是吧？就是卷帘门，你给我那个推上去，然后把拉门拉开放里就行，我马上回去。对，推上去里边有个拉门，给它拉开，放里就行。好嘞，好，谢谢啊。哎，对了，那个啥。那个早上，咱这个多少钱？哦，都没有。行，好。行，我回去跟你说吧。那个啥，我一会儿回去了，我待会儿微信上跟你说哈。好嘞，好。好嘞。在这直播呢。呐。在楼上看见你的车子。是吧？啊，你住这附近？住楼上。啊，住这楼上。然后什么味儿的呀？这个是开心果。这两个能合一起啊？能。开心果好吃吗？你可以尝一尝，尝了以后估计你就不买其他口味了。开心果每次吃杨枝甘露。杨枝甘露，这是百香果，这是杨枝甘露。不得加进去，我也不知道问他吃的。反正开心果的吃过的基本上都会回购，不过小孩爱吃的还是果味的比较多。杨枝甘露啊，什么草莓、蓝莓这种。还是杨枝甘露吧。行。然后多点那个奶酪，少点芒果。行。别的水果呢？放点凤梨。好嘞。这会儿不吃是吧？孩子得等放学是吧？你说像那个脆脆，我能不能少装点？可以。晚上回家直接给它蘸上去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因为你现在得蘸别的，晚上回去你们它咬开之后给它撒在里面也行，它外面已经裹不上了，你再裹别的我还行，晚上要不这不脆了这会儿。是的，它吃的时候你给它别让它咬一口，或者是你给它拿刀稍微切一切，给它弄个缝儿，完了撒里边吃是一样的。我还行，能裹上这个。裹上，现在裹了别的，到时候就裹不了这个了。你现在不裹，它会粘袋子。行。多少钱呢？13。你来这嘛呀？那也太大了。这老婆买回得起。对。行，算着。楼上一看，这你的车。在这卖那个年糕啊。那外面给它裹个奥利奥，然后不要，就不要奥利奥。都不要，那你要啥？就要那个薄脆。现在裹薄脆，然后再放点薄脆，是这个意思哈？好，行。好。我怕它太黏了，这不。薄脆一会儿它就软了哈，它在晚上放时间就在那屋里。那肯定软了，一般10来分钟就有点皮。那我拿也没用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你单独装可以，我给你单独再装一个。它只要不接触这个湿的这个面皮儿就行。它就脆的。是的。它主要是这个面皮儿，这不是湿的嘛？你说它晚上就粘不上去了。现在已经粘了一层了，所以就粘不上去。那要是现在不粘的话，它粘袋子，粘这个边上。是的。
那天那个小女孩我跟她说她怎么，她就说什么都不要。结果第2天来了又要一个，她说你还是给我粘点。她说我昨天就吃了这个亏，好多奶酪都摘在上面都浪费了。我给你包一点，然后到时候给她让她妈咬几口，把这个撒里边，粘在里边哈。好，行，给你放给你绑住吧。不敢急。绑住，这样的话这个不会受潮。今天行，今天挺干燥的。好，谢谢。好嘞，好，谢谢。好，慢走啊。不是在天津，不是在天津，是在山东。我在山东威海的文登，山东威海文登，山东威海文登。哦，还有要来的吗？在天府集这没来，我就想收摊了，我想收摊了。怎么弄？走吧。下播啊，在文登哪儿？现在在天府集这儿，你离这近吗？在天府集。但是我要收摊了，我的店在武装部西边第2个门4季糖水铺，就是在那个永安街麻糍奶酪麻糍，永安街有个蜜雪冰城，在永安街蜜雪冰城东边第3个门，可以去店里。今天的话下午店里有3点半之前都有，我3点半出摊去缤纷上街西门蜜雪冰城门口，3点半我去缤纷上街西门蜜雪冰城门口往那边走，4点在那里出摊儿。今天下午4点在缤纷上街西门的蜜雪冰城门口出摊，不近是吧？那我要收摊了，我要收摊回店里了。店在武装部西边第2个门，就是永安街的蜜雪冰城东边第3个门4季糖水铺。我要下播了。